大家好，那这两天啊，听说这个罗马教宗啊方济各签署了辞职信啊，一旦他的身体出现问题，他就会把这封信公开，自此呢，他就正式从这个教皇的岗位上呢卸任。方济各的前任教皇本笃十六世在2013年也是因为身体原因辞职的。不到十年的时间呢，这个天主教会呢就出现了两位辞职的教皇啊，当然现在叫这个教宗了，是吧？咱们印象当中啊，教皇可能跟国王一样都是终身任期啊，其实教皇是可以辞职的，只是千百年来呢主动退位的人太少而已。天主教会的教廷法对教皇辞职呢有明确的规定啊，只要自愿提出就可以随时不干，而且无需得到任何人或任何机构的批准。而且呢，教会在官方文献当中呢是特别强调，这是辞职，不是退位。教皇呢在辞职之后还会看守宗权，成为临时教皇，一直到选出下一届教皇为止。历史有记载的第一次教皇辞职发生在11世纪啊，1032年12岁的本笃九世登上教皇的位子。本笃九世呢出生在豪门家庭，从小呢骄奢淫逸啊，成为教皇之后呢也是纸醉金迷，手底下的主教私底下呢都称之为这个强奸犯和恶徒，对于这个教皇的种种丑闻呢极度不满，所以罗马民众愤而发动起义把他赶出城。1045年呢，教廷又推选出了新任教皇西尔韦斯特三世。不甘失败的本笃九世纠集了一帮流氓亡命徒进攻罗马啊，由于这个无力应付混乱的局面，西尔维斯特三世仅仅当了20天教皇就主动宣布辞职。夺回教皇的宝座之后啊，本笃九世呢对他其实也不感兴趣，于是第二年呢就宣布辞职了，把职位呢以1500磅黄金的价格就卖给了他叔叔。他叔叔在第二年成为了教皇，他这么胡闹呢终于有人看不下去了，神罗皇帝亨利三世召开了宗教会议，以买卖神职罪废黜了本笃九世和他叔，并且重新推举了新教皇，自此呢这一闹剧才算告一段落。200多年后的1294年，天主教会又出现了一位辞职的教皇，就是这个塞莱斯廷五世。他是一个虔诚的苦修者，前半生一直在山洞里悟道，机缘巧合之下名声越来越大，无数人呢成为他的追随者。恰好老教皇去世，枢机主教团需要选一位新教皇，当时教廷内部啊各派纷争激烈，提出几个教皇的人选都因为代表不同的教团利益被否决了。就在大家一筹莫展之际，有人建议找这位悟道的老头啊。首先呢，他苦修这么多年，肯定不能给这个教会抹黑，他足够虔诚。另外，他平时在山里修行，连人都很少见啊，所以他肯定没有什么错综复杂的势力。所以这项提议呢，最终就得到了这个各方面的肯定，老头就当了教皇。不过他长期过隐居的生活，对教会管理方面的工作也毫无经验，所以登基几个月就表示退位。是吧？他自己说渴望回归以前的生活，但是呢，他的继任者呢却把他当成一个威胁，担心他未来有一天反悔，依靠他的影响力振臂一呼重登教皇宝座。所以这个塞莱斯廷五世辞职之后一直被软禁在意大利的一座城堡当中，直到2年之后悲惨的去世。下一任辞职的教皇又是出现在200多年后，1414年啊，他的理由呢相对就更崇高一些，要弥合教会的分歧。14世纪初，法国国王对内加强王权，对外穷兵黩武，为了获得足够的钱去打仗，开始动教会的奶酪啊，没收教会的财产啊，对教会收取重税啊，为了更好的控制教会，甚至任命教皇啊，这个法国国王啊，把教廷和教皇从罗马呢迁到了法国的阿维尼翁城堡，史称为阿维尼翁之囚。1378年教皇格里高利11世去世，由于他此前呢从阿维尼翁跑回了罗马，所以格里高利11世一死，问题就来了，法国人为了更好的控制教皇，在阿维尼翁呢就任命了一位，罗马教廷为了摆脱法国的控制，在罗马又选了一位，所以呢这个教会就进入到了分裂期。为了缓和这种矛盾，各个枢机主教呢在1409年就在比萨召开了一次会议，想平息矛盾，但是会越开越乱，竟然又选了一位教皇。这样呢，天主教会就同时出现了3位教皇，分别是罗马教廷的格里高利12世、阿维尼翁的本笃13世和比萨的约翰23世。
这一回呢，神圣罗马帝国就出来充当和事佬。1414年，在神罗皇帝的促成之下，格里高利12世高风亮节，率先表态，为了天主教会能选出一位被信任的教皇，他愿意主动辞职，而且呢，说到做到，率先递上了辞职信。新教皇这个马丁五世经过选举正式上任。这次选举呢，让罗马教廷重新获得了权威。另外两位教皇虽然不愿意辞职，但是经过这一番折腾，支持他们的国家呀大为减少。十几年后呢，那两个派系呢被世俗权力所放弃，所以罗马教廷就重新取得了天主教会的统治权。除此之外啊，这个教皇甚至还出现过辞职未遂的事件啊。18世纪末呢，由于推翻了波旁王朝之后，法国跟罗马教廷矛盾尖锐。1799年，法军一度扣押了教皇庇护6世，后者呢就悲惨地死在了狱中。第二年，庇护7世成为新教皇，他在位前期也同欧洲霸主拿破仑发生冲突。1804年，拿破仑命令教皇前往法国为自己加冕啊。由于有这个庇护6世的先例，所以出发之前，庇护7世在枢机团的建议下，秘密签署了一份文件啊，万一他在巴黎被羁押，教会就默认他递交辞职信，教皇圣座自动出缺，到时候罗马教廷呢就选新的继任者。类似的情况呢也发生在庇护12世的身上啊。他二战的时候呢是天主教会的教皇，在任期间通电反对纳粹，还对犹太人表示支持，为此呢教廷跟纳粹德国闹得很僵。为了防止意外发生，教皇就秘密准备了一份文件，里边说呢，一旦自己被绑架，将视同为自动辞职，甚至嘱托各位枢机主教到时候在中立国葡萄牙选举继任者啊。他这份担忧啊也确实不是空穴来风。1943年，德国占领了意大利，这个希特勒曾亲口下令给德国驻意大利党卫军司令沃尔夫将军，让他去绑架庇护12世，但是沃尔夫将军呢不但拒绝执行命令，还向教皇发出了警报啊。幸运的是呢，这个不久之后1944年的6月，盟军就解放了罗马，庇护12呢就不用辞职了。再接下来呢，出现这个教皇辞职啊，就是上一任的教皇本笃16和这一任的方济各，理由呢都是年事已高啊。其实啊，像教皇这种职务，该退休就得退休，否则自己都老糊涂了，还死占着位置不走，在别人眼里啊，那就是没有自知之明，到时候平白无故的惹人笑话，连带着整个教会都脸上无光啊。所以你看，现在日本天皇不也辞职了吗？啊，不过像英女王那样超长待机的也是挺少见的啊。好了啊，关于这个教皇辞职的历史啊，咱们今天就聊这么多。欢迎您关注我的频道，加入我的会员，谢谢大家。